好久没自己修车了啊，十指不沾泥，不是养蚕人，10个手指头全是黑的，就是修车人。这台车6年前我这里发动机大修的，一点机油都不烧。那这一次回来呢，发动机声音很响。那我们来看一看，究竟是我这个庸医没给人家治好，还是在某连锁机构用的机油有问题，导致发动机异响。口说无凭，发动机拆开为证。时表公里数啊，时表公里数。这死亡异响啊，这死亡异响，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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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那到底是哪里发出来的呢？机油是一点都不少啊。同志们加油啊！今天一定要把发动机给我放下来啊！来继续。进气气管拆掉以后，有没有发现什么端倪啊？这个皮圈都已经那个老化扁了。哦，那有可能会引起有汽油味，这个确实有可能的。那么密封圈给它换掉，等一下。这个油位传感器，我操，这个用胶水粘的是吧？这个地方节气门全是滑牙的，100%漏气，这压不紧肯定漏气的，对不对？它里面都没关系，我们给它相套，给它相套，拿出我们的绝招相套。这皮带要换一下，都裂了啊，公里数长了。这个就是塑料的这个双胞胎水管啊，全部换成铁的，换成铁的就没事情了。用力。本来我是不想拆这个东西的，我拆这个东西的目的呢，看一下这个瓦架有没有磨损，因为它上面的声音啊也有，嘎啦啦嘎啦啦，但主要呢是下面，看一下没拉上。这边拉上不严重就不要换它了，如果严重就给它换了，能省则省。这边有点严重，这个手指甲抠一下，严重吗？不行了，这个拉丝了，手指甲磕那只能给它换掉，啊，换掉。这密封圈扁掉了，给它换一个原装全新的，换上去吧。哎，原厂件哦，这个是。这变速箱机脚啊，来再看一下发动机机脚，我操，都害怕掉了。这后节能器胶块都已经烂掉了啊，给我搞2个过来。别1、2、3了，哎呦，这么点事儿还1、2、3。哦，来看一下哪个螺丝。这年头发动机都是吊起来打的啊，拎起来打。这种扁扁的刀，除了铲油底壳，还有干嘛用？你知道吧？以前清朝的时候，那个劈柴胡同里面有个叫小刀流，专门拿这个东西腌那个东西的。你这个手法相当成熟啊，上辈子干什么的？啊，好，可以了，80，松了，好，松了，拿掉吧，80。这个倒出来的油就是你们平时放不掉的油。昨天我们已经从放油螺丝里面把油都放出来了。你看今天油底壳拿掉，还有这么多脏油在里面。好，把机油棒拿掉。这个粘紧器用手压一下就好了。敲松了，拿下来就完事儿了。拿下了，好欧了。拿下了，好欧了。同志们，闹乌龙了也没闹乌龙啊！这个大瓦螺丝是没有断，但是瓦拉掉了，拉得很严重，手指甲抠一下，有感觉吧？有，声音都有，听到没有？听到没有？把另外几道也拆掉，看一下这个瓦怎么样。如果真不行的话，那得换瓦。连杆螺丝没有断。他发现大瓦都拉掉了，好像拉得很厉害，手指甲抠起来吱嘎吱嘎响。擦掉，这样看不出来。然后手指甲抠一下，有声音吗？我没手指甲。小胡来手指甲抠一下，听到没有？这手指甲跟这个瓦这个坑坑洼洼的摩擦出来的声音，听到没有？这一道也不行了啊！我去他娘的，磨成这个德行，确实有很明显的这种
这个凸轮轴瓦架用手指甲来给我抠一下，把这个凸轮轴轴头能不能抠出感觉来？哦，有感觉，你抠一下试试看。有声音也能抠出声音来。很深啊都。我去他妈，那咋整啊？小瓦没毛病啊，因为当时装的时候给它装的是带涂层的小瓦，带涂层的小瓦呢，哪怕机油稍微差一点，它本身涂层就有抗磨性。敲吧。那现在要拆曲轴，前面不动也得动，那没办法了，是不是？之前的胶质量太好了，咱们就这样吊在这里，给它换曲轴啊，不是，它拆曲轴，然后换瓦。这小瓦还好的吧？看一下，小瓦还好。这个就说明什么？带涂层跟不带涂层的这个瓦，在恶劣的润滑环境下，这个优势就体现出来了，对不对？来，把曲轴拿下来啊！这么掏曲轴我也是第一次啊。这边拿下来看一下，有没有磨损？翻一下，有点磨掉了，这已经磨得有点厉害了。这个就是机油润滑的太差啊，还是机油问题。像这种情况磨掉了，你看，成片成片的磨掉了，看到没有？这明显就是润滑的不到位啊。这就是油的问题啊，是不是？磨成这个样子。上面那个半道瓦也拿下来，再看一下有没有拉掉。也上面还好，因为它这个有油槽的会好一点，也拉的有点厉害，看到没有？也都拉掉了。这个瓦现在咱们有条件啊，给它换成这种带涂层的瓦，就是第3代11888的瓦。在恶劣条件下，它这个涂层啊也能够更加抗皱一点。看一下这个曲轴有没有拉掉，还好吧？应该，到时候27号的砂纸稍微抛光抛一下，这机油用的太差。这个就是这个车洗下来的啊，里面都是油泥啊，这个是用汽油刷的。止推片直接就金华拿一副算了啊，杭州发过来太晚了，先装掉吧。洗刷刷，洗刷刷，洗刷刷。现在呢，给它换上带涂层的大瓦，那估计就不会磨损了，机油用好一点啊，机油用好一点。当时是因为没有这个条件，现在是有条件了，有这个瓦了，那我们就给它换这个瓦。等一下，不要，我把这个连杆弄了。先把上面2个对着啊。这么装曲轴它也是第一次啊，没办法。先把上面2个对着啊。难对点，这个连杆难对啊。从来就没这么装过曲轴，老费劲了，跟我操！妈的，竖的塞不进去啊，只能躺平的勉强塞进去了。第一次这样装活塞啊，第一次这样装曲轴。上止推片啊，这个角度上止推片是第一次啊。90度。哎，拆过一次啊，曲轴后油封只能换，就像他妈的那个什么计划生育用品一样，对吧？你不能再第2次用回去，是不是？用力。这螺纹孔啊，洗节气门洗得太勤快了，里面4牙都没了，那我们只能给它镶螺纹套，给它上普通的 M6的螺丝。这个地方给它镶成螺纹套，然后呢用普通的 M6的螺丝，撑个几年肯定没问题。如果连这个都划掉了，那就只能换整个进气歧管了，到时候螺丝再用回去。全部改成这种螺丝啊，这样就可以压得紧了。对待女朋友不能这么粗暴啊，不然你不会找到女朋友的。不过确实废了啊，都已经这个德行了。看一下，完美啊，这就叫完美。翻2下，扎不扎实？非常扎实。这个密封圈啊，喷油嘴密封圈全部都换掉，旧的密封圈时间久了以后溃缩了，就有汽油味。赶紧的，插半天没插进去。可以了。怎么很难捅呢？上个方向。辅助水泵插头啊，换了就换，很简单的这东西。你扣位置扣准了没有？它应该是卡到这里面去了。
这个板啊，给它一次性换掉啊，之前那个有点裂了。打胶，这个现在呢是奥迪原装配套的胶，改用飞比了，大众还是用5910。来吧。有几个螺丝，有3颗是紧不了的，牙纹不行了，那怎么给它修复一下呢？那之前那个大哥装减震器螺丝是硬干进去的，4牙都划掉了，那没辙，只能我给你理一下牙纹，减震器给你保住了啊。这个地方呢，2个轴头啊，原来拉了他妈都不认识了，现在呢我们给它1000号的砂纸路过，再用2000号的抛光过，那手指甲抠上去呢好很多了。只能这样了啊，没办法，总不能换凸轮轴，对不对？然后更换新的凸轮轴瓦架啊，之前那个瓦架里面拉了一条一条的，没法用了，噪音会很大。那这个呢，就应该没什么太大问题了啊。推入，徒手推入啊，徒手推入还有响声，那就是天意了，没办法了，对不对？坤哥多少牛米？30牛米。来吧，来。宇宙空间站对接啊，接稳了给我 ，Oh yes！ 这稳定感啊，建议大家换新的啊，新的这个压接工艺啊，跟我们的是不一样的啊，有些人用钢珠压不出这个效果的。这节气门螺丝啊，给它换成这种了啊，非常的牢固，下次不要搞太紧啊。这个螺丝呢，原来的螺丝呢还给他啊，万一到时候他要换进气气管的话，用回这个螺丝。变速箱机脚，发动机机脚，这个还是在液压的。缓冲块换掉，减震器就不换了啊。汽油滤芯呢，车主要求要换，那咱就没办法，只能给他换。知道为什么这个前氧要换吗？不知道。车主说一定要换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要换。发动机进去喽！今天无论如何，死活都要让它先走了，不能再留它了。咱们的德联跟某汽修连锁机构的特供版某10多某户比会怎么样？奥迪原厂德联防冻液啊！只要是途观的车子，我们都会化身成油漆工，给它重新喷一下这个雨刮壁。启动，主要是听一下声音好不好听啊！启动。我操！再来。好，稳了。现在这个声音就能接受了，对不对啊？来的时候，这个。今天啊，来放点。其实还可以。才6万公里。爱车之人。往下放，哎，对，往一边倾斜。下来吧。这个上面都是油，你看到没有？擦干净油。到，不要客气。XO 配拉菲，对吧？再对茅台，是这个意思吧？对。到这儿行。这个是我们自制的啊，循环，从这里让它自己吸进去，没有压力的啊，让油泵自己吸进去，然后新的油进去，旧的油出来。9阴真经第9章推弓换血。新的进去，旧的出来，主要目的就是为了把变扭器里面的这个油给它洗出来。看到没有？黑的这个，它这出来还是有点黑的，看到没有？等到它出来变成鲜红色的就差不多了。对，你看它还是有点黑的，是不是？这样换变速箱油很过瘾吗？老赵，刹车踩住，挂D档停留3秒钟，挂2档停留3秒钟，对，然后再放回P档。
看先倒进去。现在出来这个油颜色是鲜红色了，那就表示变扭器里面跟阀体油道里面它都是干净的。我操！我以为你自己去帮他做一个这个。我没那么聪明，我肯定是就地取材。没有，刚刚好的，不会满出来的。4.5刚好。加油加油！拿出你的最快手速来，你平时的手速肯定比现在要快得多。这现在开起来总爽了吧？你指的是哪种爽？各方面爽爽是吧？你不要因为咱俩关系好，你就故意帮我说好，要实事求是啊。实事求是，爽的还行。好，行。完美交车，不要加班啊！加班是可耻的。